大家好，我呢是从2002年到了美国。到了美国以后呢，就从一个大陆的一个环境里面，到这个新的环境里面，很多地方都是不适应的。那么过了1个月呢，我的邻居就把我带到了教会。那个教会呢叫约哥教会，很大的。那么我就多次的到那个地方去。去了以后呢，大概有3个月的时间吧，他们就给了我一本圣经，就告诉我，我那个朋友和我讲了，这是世界上读的最多的一本书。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一本书呢，叫真理，真理就在这本圣经里面。那么我听了他的话呢，我就开始就看这个圣经。圣经呢是很深涩的，很难读的，我就坚持了读了一个阶段，我还是看不懂。但是呢，我那个朋友不断的和我讲呢，这里面有2个字，就是真理。我是从中国来的，我从工作开始以后就不断的学习。那个时候学的呢叫毛选，就是毛泽东的著作了。我差不多在这个里面学了30多年，就那2本书呢，就是不断的学，不断的学。后来出了个论标，就讲毛泽东的话呢，这就是真理。这个真理呢，你理解了要执行，不理解也要执行，要在执行当中去理解。那么就是学30多年以后呢，等到林彪死了，毛泽东也死了，周恩来也死了。这个时候学这本书的人呢，都开始了非常的迷茫，因为学的是真理了，这个时候就找不到这个真理往什么地方去了。那么就在这个迷茫的时候呢，人民日报发表了一篇文章，就是真理的大讨论。那么看了那本书，看了那个报纸以后后来就标题就越来越明显，就是真理的检查真理的标准，实践是唯一检查真理的标准。我实践的40年了，或者我学的东西对不上号。因此我那个朋友和我讲到读圣经读真理的时候，我就犹豫了一下，我就几乎是在停顿了，我就没继续学下去。那么在美国这么多年，很多的朋友经常的把我带到了别的教会，后来什么天主教特别是海尔逊那边中国人办的教会，所以在这走走停停，始终没有就是接受了这个神的这种观点。那么在2015年，我呢因为事情就搬家，搬到了加州。到了加州以后呢，一个新的环境里面，就非常的迷茫，很多的事情就纠结的，就是很多事情就焦躁不安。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想起了教会，我就和我的夫人在马路上向前打听哪个地方有教会。经我朋友的介绍过，第2天就有人开车把我的太太就接进了教会。到了教会以后
仅仅3个月，我的太太就受洗了，我呢没有去。那么她受洗了以后啊，我逐渐的就感觉到我家庭的生活呢就开始变得有点温暖起来了。所以我就从家庭里边就感觉到教会的这个寓教的力量。那么在这个时候我还没有去教会，那么家庭再遇到小问题呢，我太太讲跟我讲，说是主会帮助我们。我呢就是是信不信的，那么就说主会帮助我们。就在这个时候呢，接到了新泽西的一个电话，我女儿打来了，说是你4年以前申请的这个老年公寓批下来了。可是我呢已经离开了新泽西，到那里已经半年了，我就已经放弃了。我想不可能了，新泽西我已经离开了，不可能再给我老年公寓了。那么我太太和我讲，说是试试看主会帮助我们。那么这样就是半信半疑的就回到新泽西来了以后呢，去登记申请办手续非常顺利。结果呢还就批给我们了。那么这个时候就感觉到这个主的帮助好像是过去没想过了，就是不可能的事情它实现了。我在16年的3月份从加州又搬回了新泽西，回来以后呢要重新办各种证明证券身份办这些手续的时候，又遇到了很多麻烦这个叫说不清的那些困难了。那么有一次黄牧师回台湾了，在这里有个陈牧师就和我们交谈，我太太就告诉他我现在遇到些新的困难。陈牧师就鼓励我们，你要祷告要相信而且陈牧师帮着我们祷告。结果呢2个礼拜以后我要搬的那些东西都批准了，仅仅2个礼拜。那么我这个时候就又不感觉到这个主的帮助，这个过去是存在不存在，现在就是一步步的就感觉到这个事情我就是在这样实现的。那么这些问题解决了以后呢，这段时间嘛，美国在进行大选，美国在选举这个很激烈的了。这个各方面的信息给我所判断的呢，就是特朗普不可能当选的了，因为那个各方面的信息都非常肯定的，他不能当选，那就是一定是希拉里了。到了11月8号选举那一天的早晨了，我还拿到一份报纸，这个《世界日报》，那个版面上很大一个版面还是讲了，就是希拉里稳赢，是肯定是希拉里了。那么这个还有小道消息，就是希拉里已经做好了胜选的准备，开庆祝会的这个晚宴烟火都订好了。结果到第2天早晨起来看到了特朗普当选，我就这个莫名其妙了，就是不可能事情怎么就出现了这种结果呢？就是人的力量是没有办法去做到的了，就是特朗普会当选，这是谁都不可能把他推上去的。结果呢实现了，我就想2个字：天意。这个天意的这件事情呢，我这一生经过了2次了。一次我在去年的时候在大陆，共产党和国民党
打得非常激烈。我小时候就看到了，这个共产党的装备啊、人力啊，那都是非常薄弱的。国民党的那个力量非常强大的，就是共产党是没有办法胜利的。结果呢，不长的时间，3年，共产党就彻底的把国民党给打败了。那么那些老人啊，在一块就讲了，就是不能理解为什么。后来解释2个字：天意。那个时候我理解的天呢，就是现在的什么玉皇大帝啊，是不是帮助共产党？那么现在我理解的这个天意这2个字呢，特朗普当选呢，是主的意图，主的意图。所以我现在就觉得这个主呢，在主宰世界。过去呢，我很多事情啊，就是主这个字呢，在我这儿好像迷迷晃晃的，概念不是很明白。那么通过这样一些过程，我就感觉到了这个主的存在，这个世界呢是有一个主宰支配。我呢，因为已经83岁了，我自己也觉得我自己的走的路呢也差不多快要走完了。那么也知道，生不带来，死不带去，这样有一个道理。所以说，我家庭生活的改变，我太太经常的和我讲，这个有些困难有些东西，你不要去想了，就是这个有主来帮助我们。所以我这个生活当中一些困难一些纠结的焦躁的这些情绪逐渐的好像就平息下来了。再加上我到这个教会以后，这个教会给我的气氛，这个热情人与之间的这个关系，都使我感觉到非常温暖。所以我就决心参加了洗礼。谢谢大家的帮助，我就是这样一个概念。那个长辈永远是神的宝贝，对不对？他们的经验，他们的带领，都可以让教会快速的成长。所以我们老了，上次我有篇信息讲到，我们虽然老了，但是如果我们心中觉得说，我们还要来被神来使用，我们就有价值了。阿们。好，我们请我们区长来为贵范做祷告，也请我们伯母出来，好不好？一起来。你要不要也为他祷告？好，那你在这边吧。继续来做事。我们一起举起右手，为黄贵芳弟兄做祷告，好不好？亲爱的天父，感谢你让作为一个良善美好的弟兄加入我们的大家庭。主，我们也求你赐下属天的信心在他心上，主啊。虽然我们很多东西都不明白，但是我们知道你这位创造主，在他出生的时候，主你就与他同在。主让他也知道，主他来美国，主你的心意就在他身上成全。主，求你在他从今天受洗之后，主啊，求你让他走在神你的真理当中，不偏不倚。主，让他知道主你真理你的话语是何等的重要。主，让他渴慕你的话语。主，你说天地将会废去，主啊，你的话语却是永远长存。主，请你赐下这个信心，这个恩典在黄贵芳弟兄身上。主，那赐下亚伯拉罕般的信心恩典在他身上。主，让他可以居前不居后。主，因为主我们所在乎的不是这世上的能力、金钱，主，凡事人全来是因为你的话语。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主，让他从今天起抛弃他以前的
老我，主让他成为一个有心造的人，重修与父神之间在伊甸园般的关系。主让他紧紧在你怀里。主，我们感谢赞美你，祷告奉主耶稣名求，阿门。阿门。谢谢。来，欢迎你。谢谢。慢慢走，不急，慢慢走。